到饭点了，到饭点了，又退潮了，大全又出来觅食了，嘿嘿。海鲜就要吃免费的，我们来海边免费海底捞走起。哇，今天太阳特别大，我这免费海底捞啊，走起呀！哎，一到饭点就要出来，哎，来，看，嘿嘿，漂亮吧？你跑得了吗？来，进锅。哎嘿，咦，又发现货了，来吧，哎，免费海底捞，着急，看，嘿嘿，躲这边，嘿咦，哦，一般都是这种大白虾，一般都是躲在这个槽里面的，嘿，我们看它往哪里跑，来，进锅，来，又发现什么东西了，哇，这槽里面吸着一堆呀，嘿嘿。今天这泡面估计给你了，哇，一大堆呀、有肉，哦，有肉，可以，有肉，哇，这都吸在槽里面来了，海蛎螺，炸，哦，嘿，这边，哎呀，一个接一个，哇，九鱼仔好多，然后我看到货了，哎，看到尾巴，哇，大货，哎。看，嘿，大货，哎，钻到肚里面，这个没办法，今天没戴手套，我们就给它放了吧，哈。这应该是一条葫芦，挺大的，哇，个头挺大的，先不管它。哎，今天我们够吃就行，又是满的一天啊。这泡面搞起来是不是特别爽？大全就半包泡面走天下，又看到好货了，嘿嘿，哇，连个吸在一起，哎，你吸这么紧干嘛呢？有肉，哎，有肉，一下连个可以啊，哎，看，哇，今天九鱼虾好多、啊，嘿，你在干嘛呢？不要你，嘿，今天够吃了，哇，好了，够了，一个人吃够了，我们一到饭点就海边来吃免费的海鲜自助，走，我们开整。生命源泉锅里倒，开吧！哇，一个是绝，嘿嘿，来，半包泡面走天下，泡面搞里头，来了，开高。这在海边啊，吃着泡面，看着大海就是爽啊！来了，第一口粉丝先吃啊，那个先，哦，烫，哇，这，来，第一只粉丝先吃，嘿，哇，这个是先，哇，这海蛎螺，看肉是饱不饱满？哦，烫，漂亮！来，第一口粉丝先吃，嘿，哇，哇，看这下漂亮哦！然后大全也在这边祝所有的高考学子金榜题名，前程似锦，都考到理想的大学。来，这个大全再来一口啊！是，哦，这么大的虾，连口一个，哇，这螺啊，个个饱满啊！哇，这海鲜就是现吃现抓才抓，来口金汤。